第8章，采矿业。本类包括06到12大类。采矿业指对固体，如煤和矿物、液体或气体等自然产生的矿物的采掘，包括地下或地上采掘、矿井的运行，以及一般在矿址或矿址附近从事的旨在加工原材料的所有辅助性工作，如碾磨、选矿和处理，均属本类活动。还包括使原料得以销售所需的准备工作，不包括水蓄集、净化和分配，以及地质勘察、建筑工程活动。第9节，有色金属矿采选业，只对常用有色金属矿、贵金属矿以及稀土金属矿的开采、选矿活动，包括深海有色金属矿开采。091常用有色金属矿采选，只对铜、铅锌、镍、钴、锡、锑、铝、镁、汞、镉、铋等常用有色金属矿的采选。0914锡矿采选，把电子时代焊接在一起的那种金属。如果说铜负责传导，镍钴负责储能，那么锡更像是把整个电子世界焊住的那一滴关键材料。它很少出现在参数表的显眼位置，却无处不在。电路板、半导体封装、电子焊料、化工合金，只要涉及可靠连接，锡几乎从未缺席。也正因此，锡矿采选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小金属生意，而是高度嵌入电子制造体系的基础工程。按照国家统计局的分类，锡矿采选包括锡矿石的采矿与选矿活动。看似简单，实则对稳定性要求极高。一旦供给或品质波动影响，往往会迅速传导到电子制造链条的最前端。多说一点，电子产品越精密，对锡的脾气要求就越严格。锡的价值不在多稀有，在不可或缺。锡不是最稀缺的金属，却是可替代性最低的那一类。在焊接领域，锡兼具低熔点、良好润湿性和长期可靠性，这一组合至今仍难以被完全替代。这意味着一个现实判断，即便电子产品不断小型化、轻量化，对锡的单位用量下降，总需求仍会随电子规模同步增长。2. 全球对比，资源分布集中，产业链高度敏感。从全球格局看，锡矿资源集中度较高，且多分布在地质条件复杂、环境敏感的区域。根据美国内政部的矿产资料，锡的供给弹性明显弱于铜、铝等大宗金属，一旦出现扰动，价格与产业预期往往同步波动。中国的应对思路并不在于拼资源体量，而在于选矿能力、冶炼稳定性与回收体系的整体协同，把外部不确定性压缩在体系内部。3. 选矿是锡矿好不好用的关键分水岭。锡矿采选的技术难点集中在矿石类型复杂、品位差异大。沙锡矿与原生锡矿工艺差异明显，对选矿流程的适配性要求极高。选矿要解决的不是能不能提锡，而是回烧率是否稳定，质是否可控，产品是否适配电子级需求。很多锡矿项目真正拉开差距的不是采矿规模，而是选矿对一致性与纯度的控制能力。4. 国际现实，锡不是风口，却是刚需不足。在联合国工业发展组织的产业研究中，锡被反复标注为电子制造的关键连接材料。新能源、电动车、智能终端看似走向无焊化，但现实是，系统越复杂，连接点越多，对可靠焊接的依赖反而越强。就怕你不知道，芯片越先进，对焊点稳定性的容错空间反而越小。5. 从产业眼镜看，锡矿采选是一门精细耐性活。锡矿采选不追求规模扩张的速度，而追求矿源稳定、工艺一致、长期可供。真正成熟的企业更像电子产业链的隐形伙伴，而不是单纯的矿石供应商。锡矿采选把电子文明焊牢的那条底线。锡矿采选不制造耀眼的工业奇迹，却让所有奇迹能被可靠地连接在一起。它不决定算力上限，却决定系统能不能长期稳定运行。在全球对比中，真正具备产业韧性的经济体从来不会忽视锡这样看似低调实则关键的金属。因为电子世界可以更新换代，但连接失效，整个系统都会失效。
当你点亮屏幕的那一刻，矿山里的那点锡早已完成了它的使命。